点燃智慧之光，打起佛法桥梁，生命电视用爱创造新世界，生命电视用爱创造新世界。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。观自在菩萨心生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大家请合掌，请跟我念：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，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，诸尊菩萨摩诃萨，
感恩护法善神加持法会，愿六道众生、父母祖先、冤亲债主、受苦有情、离苦得乐，同成佛道。好，请放掌。凉不凉快？万法唯心造、生命本来就是痛苦的，所以就算现在冷气很强，结果你腰在痛，那不好啊。就算你现在腰都不痛，结果你心情不好啊。所以这个世间唯一的真理就是变化无常，没有办法控制，这样的啊。所以痛苦可以让我们早一点觉悟。刚刚我看到很多人在写牌位，有没有为你自己写一张啊？啊，一直写别人都没写自己。所以所谓写自己，不是让自己健康发财啊，而是要你叫超度自己啊。你要把你自己给超度了啊。如果你超度不了自己啊，那你一直想要去改变外面的世界，你永远痛苦啊。这个世界也唯有你自己心里平静了，接受一切了，所以才有平静的一天。只是进一步如何让所有众生都离苦得乐，这个叫慈悲了。但是你越想要帮助众生，那各位你一定要找到真实离苦得乐的方法啊。那我们现在要先来做佛前大供养，什么他们都准备好了，请各位拿一下法会读诵本。这个叫什么？来，苦中作乐啊。所以事实上苦中作乐很有意思啊。所有生命包括自己都很痛苦，但是因为我们为了佛法以及修学佛法，我们觉得很有意义啊。特别你帮助别人更痛苦啊，你帮助别人还要出钱还出力，但是这种快乐超越了自己的痛苦，而且觉得自己累积成佛的功德很快乐。请大家翻到第四页，供养诸佛就要让所有的佛欢喜快乐，因为佛欢喜快乐了，他就会放光啊。所以我们对佛有信心感恩，这是佛陀最大的快乐。那佛菩萨就怕你不相信他，佛菩萨就怕各位不理他啊。因为佛菩萨他生命的目的，他就是要帮助我们，他所有的功德都是为了供养给我们。所以当我们供养诸佛菩萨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得到诸佛菩萨的功德，所以佛陀最快乐了啊。所以但是我们大家不自私，前面摆了六张六种颜色的桌子，念一下 Om Mani Padme Hum 啊，代表了天道、人道、阿修罗道、鬼道、地狱道、畜生道，都希望他们能够赶快离苦得乐啊。所以为此我们做大供养，做大供养。今天大家又写了很多消灾拔度的牌位，更希望现世者消灾增福报，往生者永离三途发菩提心得生净土。所以一直保持这样的念跟愿望，
动机来做大供养。当然每一种供养都有殊胜的功德，希望大家每天任何时间都可以做实供养。那这从你的心去观想，哪怕你手上只有一支香，但是呢透过这支香来跟诸佛菩萨连接在一起上供，跟六道众生连接在一起想下施，也跟自己的佛性连接在一起，哦，这种空性。我想一杯水一支香，时时刻刻保持在这个状态，就像刚刚这些供养的菩萨，替他们鼓掌一下。哦，他们那个时候端着那个供养，个个走得很认真，万一掉了会被砍头啊！啊，所以呢，就代表一种正念啊。所以修行就是这样，不能放纵、生气啊，随便骂人呐、啊，啊，要保持正念。万一我东西掉了，哎呀，那六道众生怎么办？对不对？哦，佛菩萨在前面等我要吃哎，所以你要保持这种对佛菩萨的这种信心、感恩啊，愿成佛的菩提心。那这六道的离苦就靠我哎，啊，万一我这一盘没有好好的供养到，那他们就没办法得到佛的超度啊，六道好苦啊，对不对？那自己也知道说，哎呀，我为什么要供佛呢？我就是要断烦恼、证菩提啊，因为我生命很苦啊。我要来做供养啊，发愿自己啊也能够像佛一样解脱自在，利益众生，承担佛陀的功德，去帮助众生啊。那这个叫保持正念，这个时候心庄严啊，外表庄严啊，所以这样子来上供下施。那我想各位要经常保持如此啊，所以我们在佛前就很容易保持，因为我们会庄重啊。到了大雄宝殿，我们就不敢乱讲话啊，走路不敢出声音呢、啊，因为佛在那边嘛，所以这个很重要，信仰很重要啊。所以你心中有佛，然后你心中有因果的关系，所以你心中有观音菩萨的慈悲，然后呢，因为你有一个信仰，那为什么要信仰？那这个世间不是很美吗？这个世间。不能太相信啊！这个世间一切，再念一下：变化无常，有受皆苦，诸法无我，就是没办法控制，没办法主宰啊！这个世间真的是头痛到脚痛，通通都痛啊！有安有安的艰苦，有某有某的艰苦，有囝有囝的艰苦，所以呢，有钱也很痛苦啊！所以没钱更痛苦，所以这个世间样样都苦。所以我们为什么要来学佛？我们来学佛就是按照没有痛苦的方法来生活啊，这种不会造成痛苦的方法来修行，包括各位这样做供养。所以我们拿这个钱不要去赌博啊，不要去做坏事啊，拿这个钱来供养三宝，拿这个钱来帮助穷人，来放生啊，来回向给恶鬼道，那这个钱就很有意义嘛，啊，非常有意义。所以佛法是用这个方法引导我们，就像你在黑暗里面拿一只手电筒，你就不会跌倒，对不对？啊，也不会去撞到别人。所以我们要经常的去听闻佛法，听闻以后我们要思维，对，非常有道理，然后我们就要实践，要修行。修行不分在家出家啊，修行在任何时间都要修行，讲话做事，开车你开车不要随便超车按喇叭，你讲话不要怕骗人骂人啊，你的行为不要伤害生命，那你要保持这种佛的啊所告诉我们的思想行为，因为唯有透过对佛法的实践，我们才可以就近离苦啊，甚至我们可以帮助别人离苦，进一步我们可以帮助众生离苦。我想就像做妈妈的看到儿子天天打电动玩具，哎呀你就很烦了，对不对？那按照你的想法你就会骂他没路用、哎、啊，整天晚上睡、哎、呀，但是你小孩子根本不会理你，而且报纸上各位看到很多妈妈把他电动玩具爸爸抢过来，小孩子干嘛？自杀，
啊，他根本控制不了自己。当他迷上电动玩具，当他迷上爱情的时候，你阻止他们去谈恋爱，两个手牵手去掉自杀了，因为他们也没办法控制自己啊。所以各位在这个时候啊，你不能用你自己的想法去管你的儿女，去管那个事情，那怎么办？按照佛的想法，佛的想法没有叫我们去骂他啊，没有叫我们去谴责他，佛的想法叫我们自己赶快忏悔啊，因为我有这个业障，才有这个儿子啊，才有这种因缘啊，赶快忏悔，忏悔以后啊，我们念佛，在佛前多点灯，希望儿子开智慧啊，然后呢多印经啊，希望儿子好好读书啊，所以我替他供养，希望儿子呢会赚钱有福报，那佛法就告诉我们这些了。然后呢，那你要怎么对待对方啊？什么时候可以讲话？不是随便开口就讲话，开口讲话伤了对方，不小心他真的去跳楼了，去自杀了，甚至跟你吵架啊，如果你让你儿子骂你，那这个儿子要下地狱啊，是你造成他骂你的，你的方法有问题。所以各位呢，我们学佛有几个很重要的，接下来对三宝有绝对的信心啊，这是最重要的。今天我们叫皈依，叫皈命，我把我的生命圆满的按照佛法僧三宝的教戒来做事情。那为了如此，所以我们要看佛经啊，亲近善知识啊，这个事情怎么办，那个事情怎么办啊，所以做个出家人也很有意义啊，这个出家人是生命的医生呢、啊、所以心灵的导师啊，可以让我们现在离苦就近解脱，将来成佛啊。所以刚刚我也来看到我们现场这么多出家人，大家鼓掌一下，感谢法师来加持啊。鼓掌可能不够哎，有没有红包啊？啊，好了，我想因为正在上供啊，然后我们今天有六位，这是我们色拉且的六位格西啊，还有中小学，刚刚早上他们慈悲，早上大家我们赞言法师主法，大家送地藏经哦，烟供药供都做了，然后呢，他为我们修什么来？大威德超度。啊，所以替我们超度，很多上师也为我们念诵寄诵。来，我们念一下晨钟偈好不好？不用唱的，念一遍，那至少你听到钟声就知道这个意思。那目的呢，不管是听到钟声，听到木鱼声，听到世间的声音，他都在告诉你真理啊。那各位要养成这个习惯，而不要有分别，透过声音来修行。哦，骂我我就生气，称赞我我就快乐，那你就离开修行了啊。那这个声音的本体是空性这样子，然后这个声音能够利益众生的，那我们就能够去多念多唱啊。所以当然你要像湛江法师这么会唱，除非你要不骂人，不两舌，不起语，不妄语，还要多念经，不然你还唱不出来嘞，啊！所以一个人要会唱佛曲，那要有修行的，啊！念经要好听，那更要修行的，啊！念佛能够超度众生，那更要修行的。所以男人有男人的声音，一个谈恋爱的女人呢，怎么唱念佛都在讲我爱你这样，因为他这个声音里面就有一个爱爱爱，我要谈恋爱。所以声音是从你的心发出来的，所以你的心态如果没有修啊，你的声音就是表现那种平常爱骂人爱生气的东西在里面，这真是如此，这个就是佛教的基本啊。啊，所以你的声音是一种业报，那为什么会如此？因为它有个因，你这个因还没有断。就像以前我们刚出家，然后很多法师在唱，我师父就把他唱完了，下来，下来下来，师父哪里啊？你唱的蛮好听的，你好像在唱情歌。后来他就还俗，他一定还俗，因为我师父给他点了，你好像在唱情歌，你知道吗？
啊，因为你这个你声音里面还有恋爱，还想要谈恋爱，你要小心哦。我师父都会跟他说，啊，所以各位，我想，骗不了人的。那重点是，所以我们要唱这个《晨钟记》，唱《暮钟记》，它是一种悲心，啊，希望地狱打开啊，希望这些战争停止啊，希望对立停止啊。所以我想，各位每一个动作啊，你一定要有一个动机，要很正确，很正确啊！如果你这个动机里面有爱染心、有名利心、有所求心，那这就是佛教的教育了，那就没功德了，没功德了啊！虽然你没有读很多经，但是你了解世间是苦啊，念佛是乐啊，我念佛希望大家离苦得乐啊，往生净土啊，那你念阿弥陀佛就很有力量，因为你的动机正确，就算你佛教读到博士了，但是你根本不想往生净土，你也没有悲心，只知道说啊，因为你是博士或是你是法师，所以你要念阿弥陀佛，而且念出来呢就没有加持力了啊，所以感动不了那些孤魂野鬼啊，超度不了那些地狱众生啊，所以我想这是我们这辈子要努力的。所以各位，当然不可能一开始我们就念得很好，但是每次念心经就很认真地进入空性，每次念观音菩萨的普门品大悲咒就一直在练习大悲心啊，每次在拜佛啊就在消除我慢，感恩诸佛，承担众生苦，那你要一直练习，一直练习啊，每次念唵嘛呢叭咪吽，就是我要慈悲六道众生，愿众生都能够脱离轮回，发菩提心，往生净土。唵嘛呢叭咪吽，唵嘛呢叭咪吽。如果你少了这个动机，那你念的再久，对你也没用。所以每念一次阿弥陀佛，就是我要脱离世间痛苦，我要往生净土，成佛，广度众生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那这样就练习出来了。所以，当然我们念这个《晨钟记》。那这个动机在哪里呢？动机在里面，你就按照这个偈文里面所说的去做啊。那特别前面有楞严经里面的这种偈颂，告诉我们要当愿众生断除迷惑烦恼魔啊，当愿众生都能够广度众生等等。所以我们念了，大家念一遍十六页来。闻钟声，烦恼轻，智慧长，菩提增，离地狱，出火坑，愿成佛，度众生。嗡切那叶娑婆诃，嗡切那叶娑婆诃，嗡切那叶娑婆诃。是西游，消我意结颠倒想，不利生起或法身，愿今得果成宝王，还度如是恒沙众，将此身心奉承刹，是则名为报佛恩。佛请世尊为证明，五浊二世是先入，如一众生未成佛，终不于此取泥环。大雄大力大慈悲，悉更审除为细惑，令我早登无上觉，于十方界作
道场，顺若多幸可消亡，硕家罗心不动转。好，希望大家今天念完把这一本带回家，好不好啊？早上起来念晨钟偈，发起菩提心；晚上念暮钟偈，升起大悲心。就像我们要睡觉了，希望所有的痛苦都停止了。那早上呢，就希望我们大家都以这种没有烦恼的愿力啊，这种慈悲智慧去利益众生。所以我们修行就是要时时刻刻保持这样的正念正行，当然所有的正念来自于正见，所以各位还是要去了解佛法基本的意义。所以佛法基本的意义，我们再背一次来：诸行无常，诸法无我，涅槃寂静，五蕴皆空。啊，特别各位你在读心经了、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因为凡是存在的都是变化无常的，凡是存在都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。也可以说刚刚讲了五蕴皆空，我们的物质的身体，我们的感受，我们的想法，我们的行为，我们的意识里面都没有一个我，简单说跟我没有关系。这个身体不是我的，这个感情不是我的，这个想法不是我的。那偏偏我们现在都觉得说身体是我的，爱情是我的，想法是我的，我的想法跟你的想法不一样，那你就会永远很痛苦。因为这个世界一切都是无常无我变化啊，可以说念一下与我无关。那现在有一个有关啊，有缘，他是我爸爸，他是我儿女，你会有一个执着。所以佛陀要我们悟无缘啊，无缘就无生呢，但是只有悲心。那我们要这样去了解佛陀所讲的真相。再来呢，佛陀对生命讲的真相是什么？你想，苦集灭道，意思是说生命是苦的。就像各位刚刚在共生，你不能光追求发财啊，当然一定会发财，一定会有福报。我们为什么要供养僧伽？因为僧伽是为了了脱生死而出家啊。我们也希望我们自己乃至所有我爱的众生都能够了脱生老病死，那出家人了这个法啊。所以我们供养的时候也要升起一个为脱离轮回、为解脱生死的出离心。不但你要出离生死，你也愿所有众生都出离生死，所以为这个来做供养。所以生命是苦的，再背一下：生老病死苦，解决没有？还没有解决，不要去忙那个不该忙的啊。现在呢，忙着赚钱，忙着读书，很多菩萨来问我说：“师父，我儿子美国签证还没拿到，你帮我念一下哦。”这样啊，房子还没卖出去，工厂还没卖出去，帮我念一下哦。这样啊，当然这世间人都在求这个了。当然我们法师出家人要慈悲啊，回向给他，希望他能够房子卖出去以后赶快懂佛法，这样了啊。像儿子要到美国也可以了，在美国碰到和尚出家了，希望在美国签证成功了。也就是说，不能光满足世间法，你要是在追求这个世间的快乐，死亡呢？会老会病会死的这个问题解决了吗？如果没有解决，那光追求那个次要的意义不大。所以各位要经常去思维，释迦牟尼佛之所以他并没有像我们像法师要讲这么多佛法，他都是针对如果当时候的阿罗汉，针对他的问题告诉他，色受想行识都是空的，无常无我的，好好想一想，
想完了以后他就解脱了啊，了解佛法的真实意了。所以那各位要了解生